反正里面说实话都是户外用的东西，都是户外用的东西。你叫哪里的？给我日了一个没多远，日了一个很近的那种啊。我之前冬天没事搞，不是没人收，有人收，我有人收，有人收，有人收，只能说你们那个地方可能是没人收了。有没有作品呢？什么作品？作品被我删掉了，以前的视频都被我删掉了。有人收啊，不是说没人收，但是这个东西要低调一点啊，低调一点，能看不见就看不见啊，你们懂的，不能说的太多啊，不能说太多，对，低调低调，你懂我懂，大家懂就行了，咱低调一点，不能大声喧哗，因为这个东西它本身就是见不得光的玩意儿，这个东西对吧？所以能低调就低调一点。但是之前呢，本来就见不得光，懂不懂？你干你的活吧，看我每次直播里头插这一条看那里。就你老直播里不直，我你妈的丢本事。人直播他他妈比好多少的，今天晚上，回去可能。之前都是乡下收的，现在好几年没见到了。乡下。叫你拖你拖没？没拖。我说没有呢。乡下收的，乡下，你说那个乡下的那个是吧？兄弟，没有都根本就没有，这刀呢，或一瓶的都没拿了糊，这刀呢拿了糊多了，后来一瓶的也不得这个东东。你问这就别那懂不懂啊？别人知啊。哎，这东西整什么三只东西，这着。来，一口闷啊，一口闷，一口闷掉。说到个门儿，乡下，说到了门儿，说到了。野为什么不想在我家玩呢？因为野流跟外人是两个世界的人。我觉得这个时候在家里人睡觉了，你他妈的还在巴拉巴拉的。睡到了门儿。然后早上6点半就起床了，你他妈8、9点起床。不乡下，而是下乡。这两世界的人，懂不懂？就是人家他们不下乡了哦。你昨天下午野流睡觉。你跟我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哦，还说是野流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你和我一样大，34嘛。专门下涵洞里面的，还是下哪里？涵洞也能下，找洞也能下。对，不香了，下乡了，不香了，上楼了，把那里不是我打一阵吗？给我打脸谁呀？你想，算了，这个东西我中间不讲了。你那个菜一样加粉丝群了，有没有加粉丝群的？咱加个粉丝群行不？最频繁可以哦，可以。有的话我直播间不讲，不能说，你加个粉丝群，在群里面说。啊，就是户外的兄弟们可以加哦，户外的兄弟们啊。你加了我待会儿同意，啊，过会儿我同意一下子。感谢我木一个关注啊，感谢木一关注。这个在群里聊天啊，在群里面你随便怎么聊都没事儿，直播间里面不能聊。直播间的他妈这个直播间呢？谢谢我木一哥啊，谢谢我木一哥，来直接一口闷掉，一口闷了。
哎呀，乖乖，我热的个神的，等我妈呢，等我下播了，等会儿下播那个东西啊。多少吧，接的吧。给你当饭吃。感谢小浪啊，谢谢小浪。今天皇上，我不知道。今天皇上还行吗？还行，马马虎虎吧。直播间有哪个兄弟能进我的小黄车里面能不能逛一逛？哦，你们不下单可以进去给我可以点个流量什么的。帮我进个小黄车，20多啊，现在贵了，30多、40多。今天鳝鱼也多，估计便宜啊。今天鳝鱼多啊，不是太多，还行，逮的人多，你进我小黄车看看。进小黄车逛流量什么的。过2天下夜往大店吃啊，随便逮吃不完。随便逮吃不完的。没钱呢，发点钱给我买衣服。我买衣服拿钱呢。那现在没人把那个鳝鱼杀掉呢？鳝鱼啊。9点半了，10点钟我睡觉了。没人6点半起床干嘛？小刀可以，小刀。我现在1000个赞都没有，你他妈播的什么玩意？天天他妈你这个。镰刀啊，刀是可以的。那个8点嘛贵我，刚刚贵了啦，那8点。你不会数。你拿，给你拿。那是为啥就给你播是快到15000了？你来。你来。来，完了之后你来开，你会。我开的。妈这说的你，我靠你不？明年买一个用啊。这个联络下次是给我下架了，明天重上点东西。这个是户外都结束了，买那东西干嘛呀？你现在忙。什么时候买什么东西？现在忙，明天用买就行了。像你这种人做生意真的。这东西。一元喜欢元嘛不咯？明年再买一个用啊。现在买留着，明年用也一样的呀。明年也要买，你现在也要买放那。本场留的数据，基本上一个没有，顶单也没有，官方怎么可能给你推流？你不让人买。容姐姐户外啊。你天天嘛就这弄2个老人那种流。哎呀，容姐姐最近怎么身体不佳啊？怎么老是在医院呢？上2天买一个筐还没用呢，筐啊！你在哪里买的？是不是在那个在淮安那边买的？反正都买灭了也不还，啥也不是。那点赞行吗？赶紧不要放那个屋里面，放外面，闷死了。说的放外头。闷死。哎，你把它放开来，放桶里面放开。我泡的。放桶能让它泡得了。我这会爬了都。哎，爬不能。他的爬架升楼高，那就爬跑的。不是战狼，是那个叫毒。是的，户外真的结束了，该有的有了，明天再买了。那这个东西我要下架了。啊，对。我这东西跟一他买胖东西似的，换之前买啊，你买要换之前买这种。过2天搞点生蚝卖卖啊，兄弟们！过2天搞点生蚝，过2天上链接，我们生蚝挂上去。顶单嘛，一个晚上睡的。那你别灭掉了吗？灯牌点亮啊！这个笼子，这个啊。我都不想看你说实话。推出去呗。
得给拉黑了都。拉吧。龙的这个啊，兄弟，这个。啊不白，那玩意不。你啥都是的，别人啥都不是，对不对？我所以我不想跟你一起玩朋友。你晚没吃了，你今天100晚没吃了。我晚没吃，你不听我的，当然晚没吃的。你晚没吃了。一天晚上就跟我犟。